如果你的闹钟是个 rapper。我不是你以为的那种闹钟，不必紧张 ，You take it easy， 性格脾气都比较的包容。问你几个简简单单的问题，如果你足够争气，可以回答，我现在立马就给你跪下，让你接着做梦，接着昏迷。You ready？ 作业你写完了没？单词你背会了没有？对了，统一货币，文字和度量衡的又是哪位？隔壁的小肥皂睡早起做了3套黄冈，你会不会觉得可悲？还是根本无所谓？你就接着睡吧，睡到四肢都退化，反正情况最差也就是没工作没对象，找个天叫地叫回家。It's alright， 那你就睡。抖音。